主内弟兄姐妹平安，感谢主，他怜悯我们，保守和看顾我们，更感谢主的爱，那信实永不改变的爱。现在让我们以谦卑的心来思想主的话语，让主的话语带领我们的每一步，使我们都能够反映主的爱。在此之前，让我们一起低头祷告。慈爱的天父，我们满心感谢你，让我们有机会来思想你的话语。求主赐给我们智慧，使我们都能明白你的旨意，并行你所喜悦的事。感谢主，祷告奉主名求，阿们。今天我们所要思想的经文取自于以赛亚书第22章，主题是像外邦人一样。让我们预备我们的心来阅读主的话语，把这段经文读完，然后静下心来思想主的话语。以赛亚书第22章第20到25节如此说：到那日，我必召我仆人希勒家的儿子以利亚进来，将你的外袍给他穿上，将你的腰带给他系紧，将你的政权交在他手中，他必做耶路撒冷居民和犹大家的父。我必将大卫家的钥匙放在他肩头上，他开无人能关，他关无人能开。我必将他安稳，像钉子钉在坚固处，他必作为他父家荣耀的宝座。他附加所有的荣耀，连儿女带子孙都挂在他身上，好像一切小器皿从杯子到酒瓶挂上一样。万军之耶和华说：当那日，钉在坚固处的钉子必压斜，被砍断落地，挂在其上的重担必被剪断，因为这是耶和华说的。弟兄姐妹们，也许犹大的历史会使你发问：为什么耶路撒冷的居民像外邦人一样受到惩罚呢？答案是，因为犹大人在耶路撒冷的行为确实像外邦人一样。虽然他们是上帝的子民，但他们的生活并没有反映出上帝子民特有的圣洁生活。他们的生活与上帝的旨意截然不相符，他们拜偶像和作恶多端，与外邦人不相上下。因为上帝是公义圣洁的，所以他们将被惩罚，这也不足以为奇。异象谷一词指的是位于山上的耶路撒冷城，这座城市被群山环绕着，所以它看似好像在山谷里一样。因为耶路撒冷是一个宗教或先知的中心，所以它被称为异象谷也就不足为奇了。耶路撒冷被预言将会倾倒，人们会被杀死，但并不是被刀杀，也不是因为打仗死亡，他们会因饥荒而死，因为巴比伦人将围攻该城市，使他们因没有食物和饮料的供应而死亡。官长们逃跑，但都被捉和捆绑。当受到巴比伦的攻击时，他们认为可以依靠军器修补城墙、聚集和圣水来存活，然而这一切都是徒劳的，因为犹大已失去了支盖的避难所。他们的心是多么的愚昧，因为他们以为靠人的努力
就能存活，却不归向和仰望耶和华。他们的欲望很明显，当他们说我们吃喝吧，因为明天要死了，这些话都是那些不认识上帝的人普遍说的话。然而上帝的子民显然并不关心任何事情，吃饱喝足对他们来说是最重要的，他们的心态确实糟透了。他们只考虑眼前的生活，他们忽视一再提醒他们悔改的耶和华。他们的话让耶和华愤怒极了，使他不再赦免他们。犹大人的生活完全远离耶和华，尽管他们居住在宗教和先知的中心，但他们的心并不爱他。他们忽视耶和华，只知放纵私欲和求自己的喜悦。那你是如何呢？你是否已活像一个已被救赎和重生的人呢？我们一起低头祷告。慈爱的主耶稣，我们满心感谢你，因你的爱长阔高深，你怜悯我们，看顾保守我们，感谢主。主啊，我们的心仰望你，我们的口舌要称赞你，因你配得荣耀，你的名应当被高举。主啊，求你帮助我们更深刻地认识你，更虔诚地敬爱你，更紧紧地跟随你，使我们的言行举止都能够荣耀你的名，陶足你的喜悦。感谢主，祷告奉主名求，阿门。主内弟兄姐妹再见，愿主耶稣的爱与平安喜乐常与我们同在，阿门。